我做皇后的第3年，我的夫君带回来一个女子，她同我见过的闺阁女子很是不同。她肆意洒脱，行事荒诞，明明不识点墨，却能做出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，使我不得开心颜这样的千古绝句。她兴水利，著兵书，开创女子学堂。我眼睁睁地看着我那曾许下山盟海誓的夫君一点点被她吸引，最后满心满眼的都是她。我本以为她会得意，会炫耀，可是她对帝王的情谊却不屑一顾，反而抓着我的手，眼睛晶亮地说，要带我去看看宫墙之外的世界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达达听书，我是皇后。我夫君微服出宫后带回来一个女子，当天就安排进了承乾宫。听人说那女子在宫外救了皇上，皇上对其十分上心，甚至不准任何人去打扰。好几个妃子借着送汤的名义去探望，都被赶了回来。后宫里的妃子们都慌了神，平日同我交好的贤妃跑来找我拿主意，陛下这样做也太不合规矩了。他就是再喜欢，也得先来问过你这个皇后，为那女子安排个封号，眼下这般没名没分地在宫里住着，成什么体统？我知道贤妃的意思，那女子自打进宫来就没露过面，后宫众人不敢去找皇上，便想着来我这里探探消息，顺便给我上上眼药，算盘都打到我头上来了。我有些好笑地看着贤妃，宽慰道，她不过是皇上一时兴起的玩意儿罢了，你怎么一副如临大敌的模样？后宫里有许许多多这样的女子，而且大多身份都比那女子高贵，皇上新鲜过后照样弃之敝履，何况这样一个没身份的平民女子，所以我并没有放在心上。贤妃闻言却摇摇头，这次不一样。能有多不一样？好在很快我就知道了，因为当天晚上皇上就来了我的寝宫，这是那女子进宫以后皇上第一次踏足后宫。身为端庄大度的皇后，我想着该主动开口为那女子讨个封赏。她身份低贱，但架不住皇上喜欢，封个婕妤想必是足够了。可没想到话刚出口，皇上就目光冷冽地看着我，沉声道，皇后，你逾矩了。程咬，她同你们这些只知道争风吃醋的女子不一样。尽管皇上有很多女人，但我始终想着，我同那些女子是不同的。少年结发，青梅竹马，这是他第一次为了另一个女子斥责我。许是觉得自己说话重了些，皇上又恢复了温声细语的态度。皇后，整个后宫就属你最懂事得体。程咬他第一次进宫，朕平日里政务繁忙，辛苦皇后替朕多陪陪他，也带他熟悉一下宫里。皇上的语气很温柔，却像一根长满倒刺的藤条，一下又一下抽在我心上。可我脸上还要挂着温良得体的笑，笑着应允下来。皇上满意地拍拍我的手，我顺势起身为他宽衣，可是他却伸手按住了我。皇后早些歇息吧，程咬他还在等朕。我终于懂得了贤妃他们的危机从何而来。皇上大抵是真的对这个叫程咬的女子上了心，这倒是让我越发想看看她究竟是怎样一个女子。得了皇上的应允，我如愿见到了这位传说中的程咬。我去的时候，她才刚起。说实话，我第一次见到她这样的女子，一张脸上未施粉黛，素面朝天的歪着头看我，眼睛漆黑如墨，衬得那张脸越发清丽脱俗，就连语气都带着不卑不亢。你就是萧燕之的皇后？萧燕之是我夫君的名字，也是大梁如今的帝王。放肆，陛下的名字也是你这等人能直呼的。说话的是我身边的宫女采薇，身后一国皇后，很多我不方便说的话，采薇都能心领神会地说出来。程咬却浑不在意地点点头，他起身伸了个懒腰，玲珑有致的身线毫不在意地暴露人前。采薇在我身边小声嘀咕，真是个狐妹子。程咬的头发松松垮垮地披在身后，他看了我一眼，让我稍等一下，然后就跳下床，来到镜子前。他妆奁里的首饰很多，就连前些日子使臣进贡的珍珠翡翠头面也在。皇上竟对程咬这般的好，可是程咬却看也不看，随手抓起一根素钗，双手灵巧地在脑后挽了个发髻，露出光洁饱满的脸蛋，就连衣服也是最简单的样式。
他整个人都显得慵懒又随意。穿戴整齐后，程咬来到我面前，状似亲昵地挽起我的手臂。我眉头微微皱起，还不等我开口，程咬就已经拽着我往门外走，边走边念叨：萧燕之都不让我出门，这些天快把我闷死了，还好你来了。我听说御花园里种了许多花，快带我去看看。我被他拉着往外走，眸光却在不停地打量他。我是世家贵族培养出来的嫡女，在深宫后院，什么样的女子都见过。比起他眼下这般没由来的亲近，我更愿意相信他有所图谋。天真单纯的小白花人设吗？皇上最近喜欢这款。我不动声色，任由程咬在我耳边叽叽喳喳。相信后宫那些个女人很快就会闻讯而来，她们早就好奇程咬是个怎样的人了。要不是皇上金屋藏娇了这么久，程咬怕是被他们吃的连骨头都不剩了。没走多久，迎面就走过来一个娇软美人，腰肢曼妙，若柳扶风，正是前些日子册封的李美人。她家世并不显赫，胜在身段妖娆，舞跳得极好，这才被选进了宫。她是个典型的没脑子的，想来是被其他妃子撺掇出来当出头鸟的。明明就几步距离，李美人愣是扭了半天才扭到我面前。臣妾参加皇后娘娘免礼。臣妾今早便觉得喜鹊绕枝头是个好兆头，这不一出门就遇见娘娘了。娘娘，这位是……李美人果然是个心急的，没说两句，她就把话头引到了程咬身上。这位是程咬，程姑娘是陛下的贵客。李美人漂亮的眼睛上下打量了程咬一圈，眼中明显多了几分轻蔑。单论容色，程咬在美人云集的后宫并不出众，何况他粉黛未施，衣着素净。程咬这时候也抬头打量起李美人，那双清亮的眼睛看见李美人时更亮了几分。他大大方方地冲李美人伸出手，热情道：姐姐你好，我是程咬，今后多多指教。李美人被他搞得有些懵了，她一把拍掉程咬的手，有些嫌恶道：哪里来的乡野丫头，自认为攀上了陛下就能同本宫沾亲带故了？没名没分的在宫里住着，说好听点是贵客，说难听了不过是陛下用来暖床啊！一声清脆的巴掌声让李美人的声音戛然而止。她捂着脸，一脸难以置信地看着程咬。程咬面无表情地收回手，语气冷淡：聒噪，你敢打我？李美人疯了一样的扑上来，程咬仅用一只手就擒制住了李美人。我看着面前的这场闹剧，知道是时候开口了。够了，本宫还在这里，你们这样打打闹闹成何体统？李美人不甘不愿地退后两步，眼眶通红看我，请我做主。我佯装生气地训斥了李美人几句，又转头看程咬。还不等我开口，程咬率先道：娘娘是要罚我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被他清亮的眼神看得有些心虚，因为我的确打算借着这个由头给他个下马威，最好能直接赶出宫去，眼不见为净。你觉得自己不该罚吗？我眼神平静地看着他，他亦毫不畏惧地同我对视。娘娘认为该罚便罚，但我并不觉得自己做的有什么问题。我有些好笑地看着他。李美人今日这般辱我，我若不作为，她便会觉得我软弱可欺。娘娘是否觉得我无权无势，便该忍下这口气？上位者以权势压人，却不知百尺高楼亦可被蝼蚁轻覆。程咬不才，做不得能被后世著书立说的巾帼，却也有自己的傲骨，断不能任人欺之辱之。说罢，程咬转头看向李美人。李美人被吓得后退了半步，颤声问：你要干嘛？却见程咬向他一一拜：今日之事是我冲动了，口舌之争当以口舌还之。李美人对你不住。李美人诧异地看着他，又看看我，最后有些别扭地摆摆手：算了算了，今日我也有错，不该骂你。说着，他也学程咬一般行了个礼，别扭道：对你不住了。皇后娘娘，今日便别罚程姑娘了，这巴掌臣妾认下了。李美人眨巴着水眸看我，程咬也看过来，漆黑如墨的眼瞳平静如水。我有些讶异于程咬的手段，这招以退为进，倒是让李美人心甘情愿地吃了亏。看着他俩，
我有些无奈，眼下再罚，倒显得我是恶人了。罢了罢了，李美人，你日后断不可如此出言莽撞了。臣妾知道了。回去的路上，我还在静静思索程咬今日那番话。程咬突然叫住我：“娘娘，我能搬过去跟你一起住吗？”我下意识想拒绝，他这是打的什么算盘？难不成要让我看着他同皇上如何恩爱吗？可是心里却有个声音在告诉我，答应他，答应他。也正是这个决定，让一切都脱离了正轨，开始朝着不可预料的方向发展。程咬这人倒是个自来熟，当天晚上就搬进了我的寝宫。结果前脚刚来，皇上后脚也赶了过来，他俩站在一起，宛若一对璧人，扎得我眼疼。可我是皇后，我得时刻端庄守礼。皇上怎么来了？可皇上却并不理我，而是关切地看着程咬。怎么搬来皇后这里了？可是有人同你说什么了？你不要怕，朕都能给你做主。皇上这话显然是意有所指，他觉得是我胁迫了程咬。萧燕之，我喜欢皇后姐姐，想同她亲近些，你不要多想。程咬闻言淡声道。随后他状似困倦地揉揉眼，轻声道：好啦，你不要打扰，我们休息啦，快走吧。我在一旁看得胆战心惊，可皇上却任由程咬把他推出了门。程咬关上门后，冲我露出个狡黠的笑，仿佛一只阴谋得逞的小狐狸。奇怪的是，并不惹人厌烦。程咬快速地脱掉鞋袜，理所应当地占据了床里面的位置，然后拍拍另一边，示意我上来。我拧着眉看他，那是本宫的床。程咬闻言眨巴着眼睛看我，可是我不敢一个人睡，姐姐，你陪陪我吧。我保证乖乖的。我知道他在撒谎，派出的眼线来报，皇上从未有一日在他那里过夜，他这些日子分明都是一个人睡的。可看他那样子，我到嘴边的话又咽了下去，但我也没有上床，反而坐在床前的椅子上，静静地看着他。你和皇上是怎么认识的？我本没想着从他这里得到答案，可是程咬却毫不在意地全盘托出。他见我一个人坐在路边吃饼，便跑过来搭讪呗。原来所谓的救命之恩，不过是皇上带程咬回宫的借口罢了。我闻言敛下眼底的失落，可是心口却蔓延出疼痛。这时又听程咬道：姐姐你放心，萧燕之不喜欢我，大抵是觉得新鲜好玩罢了，况且我对他也没兴趣。反而说着，他撑起身子，眼底含笑地看我。我倒是对姐姐你更感兴趣，因为程咬在这里，皇上来我宫里的次数倒是越发地勤了，就连各宫妃嫔都闻讯赶来，想瞧瞧这位程姑娘。可是程咬却不喜应付这些，他笑盈盈地捧着新做的风筝来找我。姐姐，陪我出去放风筝吧。说着，他又想起什么似的，找来笔墨，在风筝上写下2字：程咬。那字写得歪七扭八，跟狗爬似的，可程咬却毫不在意地展示给我看，然后示意我也写上自己的名字。我拗不过他，只好照做。盛如韵刚写这名字时，我心间都颤了颤。入宫3年，我尽职尽责地扮演着端庄得体、从容大度的皇后，险些都忘了自己的名字。皇后这2个字仿佛一个烙印，禁锢了真正的盛如韵。我低头看着风筝上的2个名字，漂亮的簪花小楷对上狗爬，明明看起来那么滑稽的组合，却又莫名的和谐。程咬拿起风筝，毫不吝啬地夸赞：韵姐姐，你的字写得可真好看。我扯了扯嘴角，应和了一句：你的也不丑。是吧？我也这么觉得。程咬带着我来到后山，这里有些荒废，平时没什么人来，可是程咬却仿佛发现了什么大宝贝似的。这里地势空旷，视野好，还没有东西遮挡，最适合放风筝了。说着，他把风筝线的转轴塞进我手里。韵姐姐，跑！哦啊！程咬这时已经拽着线跑起来了，我只能仓皇地跟在他身后。随着他手臂的抖动，风筝也越飞越高，径直地越过了宫墙。程咬欢快地跳起来。韵姐姐你看，那风筝就代表着我和你，它会越飞越高，高过宫墙，高过规矩体统，甚至高过权势地位。他张开双臂，迎着风大喊：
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，使我不得开心颜。声音被风吹散，却重重地砸在我的心上。安能摧眉折腰是权贵，使我不得开心颜吗？我低声喃喃，心里好像有什么东西即将破土而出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来了一位不速之客。皇后娘娘真是闲情雅致，有空躲来这里放风筝。咱们找娘娘可是要找疯了。说话的是娴妃，在她身后还站着3、4个妃嫔，李美人也在其中。等我转过头，包括娴妃在内的几个妃子都怔住了。此时的我发髻散乱，珠钗挂在头上摇摇欲坠，就连衣服都因为刚才的跑动松垮了许多。我注意到他们的眼神，神色微微冷了下来。娴妃带着人急匆匆来找本宫，所谓何事？娴妃闻言轻笑了一下，自然是件大事，娘娘去了便知道了。以我对娴妃的了解，她这人向来是个无利不起早的。既然这般大费周章，显然是有所图谋。如果不是对我，那么便是对程咬。心中了然，我微微整理了一下头发和衣服，率先越过娴妃。走吧，让本宫看看你口中的大事究竟是什么，定不会让娘娘失望。说着，娴妃的眼神似有若无地扫到了程咬，果然是冲着他来的。程咬见我看过来，冲我笑了一下，真是个傻白甜。这词还是程咬教我的。他说像李美人那样长得好看又没脑子的，就叫傻白甜。也不知道是在夸人还是在损人。娴妃说的还真是件大事，在程咬的住处竟然搜出了一对布偶娃娃，娃娃一男一女，背面写着我和皇上的生辰八字，竟是巫蛊之术。等我赶回去的时候，皇上已经在那里了。他端坐主位，眼眸低垂，让人看不清眼底的神色。但是多年夫妻，让我清楚地知道皇上很生气。他把娃娃狠狠地朝程咬扔过来，我下意识地挡在程咬面前。娃娃上尖细的长针擦过我的侧脸，很快便出现一道长长的血痕。所有人都惊了。皇后，皇上站起来，目光阴沉地看着我。我毫不畏惧地同他对视。陛下，此事蹊跷。哦，那皇后便说说是如何蹊跷。皇上的眼神落在我身上，带着从未见过的冷意，还夹杂着些许警告。我突然明白了，夺嫡之争，尸山血海中走出来的皇上，怎么会察觉不出这样拙劣的陷害？可是他要的不是真相，而是让程咬求他，把高挂枝头的花拽进泥垢，逼近绝境，让他低下高贵冷傲的头颅，寻求帝王的庇护。思及至此，我的心中突然漫起一片凄凉。但是同时，我又很想看看，这个说出安能摧眉折腰事权贵的女子，是否会因为权势低头。程咬轻笑着推开挡在他身前的我，便不用麻烦皇后娘娘了，我自证清白便好。说着，他捡起地上的娃娃，仔细端量了一下，然后温声道：陛下，此事若想查证并不难，这上面的生辰八字便可以作证。我初入宫，那构陷之人想必并不熟悉我的字迹，只要把这上面的字迹同各宫字迹做比对，想来就能揪出幕后之人。当然了，这法子麻烦了些，也可以从这娃娃所用的布料针脚查起。想必内务府有各宫领用布料的记录，查起来想必不难。陛下，您说呢？程咬说完，似笑非笑地看着皇上。皇上突然笑起来：好啊，那便依你所言，朕也想看看，究竟是谁敢在宫里搞这种烟杂手段。这事其实并不难查，但我没想到那人竟会是娴妃。她这人一直是个聪慧的，按理说不该犯这样低级的错误。娴妃自己也愣住了，她跪在地上大喊冤枉，但是皇上却看也不看她一眼。来人呐！娴妃擅妒成性，品行不端，即日起褫夺封号，幽禁长恩宫。长恩，长恩，帝王的恩宠又岂会长久？娴妃走的时候，目光怨毒地看我，声音凄厉：妖女祸事，皇后，我的今日便是你的明日。我闻言下意识地看向程咬，他笑眯眯地同我对视。众人走后，我冷冷甩开他的手：你早就知道。对啊，
昨日便发现有工人鬼鬼祟祟的，回去后便在床榻下找到了这对娃娃。别说，做的还挺好看。那贤妃，她啊，蠢货一个，找谁不好，找李美人做替罪羊。我这人啊，可见不得有人逍遥法外，索性顺水推舟。害人者就要做好被害的准备，你说是吗？皇后娘娘，我被程咬的眼神看得一愣，我好像自始至终就没看透过他。他究竟是怎样一个人呢？程咬的不妥协似乎激起了皇上的胜负欲，他更加拼了命似的对他好，金银珠宝、罗裙首饰，成箱的往程咬屋里送。可是程咬却摆出一副视金钱如粪土的模样，他对帝王的宠爱不屑一顾。我身边的大宫女采薇说，程咬心机深着呢。娘娘，您可千万别被他骗了去，他就是在欲擒故纵。我笑采薇这几日学识渐长，都会用成语了，可是心里却在暗暗打鼓。我怕程咬这副样子是装出来的，可是又怕他真是这样的人。这世上怎么会有这样的女子，超脱三纲五常，单单只凭自己的心意而活。程咬又来找我，他常扯着我的手，给我讲宫外的世界，说在他的世界里，人人平等。他故意做出很夸张的表情说，就是皇上打人也要下大牢的。我被他逗得笑起来，心里又忍不住生出向往，若是真有那样的世界就好了。程咬这些日子一直在写东西，然后再让我照着誊抄一份。他骄傲地说，这东西可有大用处呢。我却越抄越心惊。兵者，诡道也。兵无常势，水无常形，能因敌变化而取胜者，谓之神。求上者得中，求中者得下，求下者必败。程咬写的竟是一本兵书，我虽不懂排兵布阵，却也懂得这书中的道理。行兵打仗，攻心为上。这样一本奇书，若是用在我大梁军中，何愁不能千秋万世？这书韵节解，在这宫中以色示人，色衰爱弛。帝王善变，做知心的枕边人，不如做个功在社稷之人。这个世界上最稳固的关系，便是利益关系。萧燕之能容忍我这么久，兴趣是一方面，更重要的是，我对他有用。原来如此吗？那你为什么要告诉我？我的好姐姐。他状若轻佻地挑起我的下巴，淡如樱花的唇瓣一张一合。我不是说了吗？我可是为你而来的。兵书献给了皇上。他果然龙颜大悦，看着程咬的眼神也越发的温柔。我那时便想着，程咬的欲擒故纵该是成功了的。采薇常抱怨我和善，不争不抢，任由那些个狐妹子登堂入室。可我自己心里清楚，我争不过也抢不过。这些日子，程咬逐渐大放异彩，就连民间也隐隐知道了他的名头。他的兵书让军队所向披靡，没多久就连破数城，逼得藩邦小国只能低头告饶，乖乖上贡。他还设计出了一种叫做水车的东西，用它来灌溉农田，省下了数倍人力。他还上书请求修固河堤大坝，帮助多个县城躲过了连年洪涝。世人都说程咬是福星转世，他随口所作便是千古绝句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把皇上的赏赐全都上交国库。皇上看他的眼神越发惊艳，仿佛他是这世上不可多得的珍宝。母亲一直告诫我，身为女子，最重要的就是要藏拙，听话、乖巧、懂事，才是一个女子该具备的。我一直是这样做的。我大度、从容、端庄、守礼、懂规矩、知分寸。娘亲说的一个女子该具备的品德我都有，可我还是留不住夫君的心。皇上来我这里只是为了看一眼程咬，哪怕与他多说一句话。他每次跟程咬开怀大笑的时候，我只是不苟言笑地站在一旁。皇上这时会皱着眉说一句，皇后，你越发无趣了。可是他忘了，我曾经也是京都最精彩绝艳的女郎，只是因为他需要一个端庄的皇后，所以我收敛了所有的少年意气，把自己塞进了一个陈旧古板的壳子。程咬的确聪明，可是他不懂男人，一次两次全当新鲜，可拒绝的次数多了，会让一个男人厌烦。帝王的尊严不允许皇上连一个女子都得不到，那是一个雨夜。
皇上醉酒闯进了程咬的房间，叫骂哭喊夹杂着雨声。采薇听得一脸畅快，真是个狐妹子，可我却越发心寒。最后我抄起手中的烛台，冲进了雨里。我知道我这一去意味着什么，可我不能眼睁睁看着那个总赖着我叫我姐姐的女子就这样错付一生。她该有自己的选择，而不是被困在这深深的宫闱，同我一般羽翼尽折。我推开门，看到的是那样不堪入目的一幕。程咬哭喊着推开皇上奔向我，他如同受惊的鸟在寻求庇护。我下意识地把他拉到身后。皇上此时衣衫半敞开，双眼迷离地看我。待看清我面容的那刻，酒意便醒了大半。他又成了那不怒自威的帝王。陛下这是在做什么？怎么？朕什么时候宠幸一个女人，也要向皇后汇报了？皇上的语气淬着冷意，我知道他生气了，可我还是迎着他的目光。陛下忘了，臣妾是皇后，这后宫的事便没有臣妾管不了的。皇后真是好大的权力，你这后位朕给的也废的。我听懂了他话里的威胁，可是这一次我不想退让了。陛下别忘了，臣妾身后站着的是30万盛家军，若想废后，还请皇上先问过这30万将士答不答应。你，皇上伸出指着我，我不卑不亢地冲他一一拜，还请陛下为了这千秋社稷三思。好，盛如韵，你好得很。说罢，皇上甩袖离去，立马有工人上来为他打伞。等他走出去好远，我才无力地瘫倒在地。我和萧燕之算得上青梅竹马。我外祖母是先帝亲封的昭华公主，父亲是手握30万重兵的镇南将军，说是这京都第一勋贵世家也不为过。所以我从小就是跟着皇子公主一起读书的。我也是在那时候认识的萧燕之。曾几何时，那时看见我被欺负会跳出来挡在我身前的毛头小子，就这样长成了万人之上的帝王。我15岁就嫁进了太子府，陪他经历夺嫡之争，朝堂动荡。他刚登基那年，边境不稳，我甚至陪他上了战场。这才不过3年光景，那个说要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的少年，怎么就变得这样面目全非了呢？就在这时，一双手突然握住我的手，掌心的温度驱散了我心底的寒意。我一抬头，就对上程咬晶亮的眼睛。他刚哭过，一双眼睛和小兔子似的，红红的，半点也看不出平日里的精明强势。韵姐姐，这个皇上不好，我们不要了，好不好？他在外人面前总唤我娘娘，可是私下却执拗地唤我姐姐。看着他清丽的眉眼，我怔愣地说了一个好字。程咬突然笑了，那一瞬的风采比得上华灯万千。那时的我还不知道，我们接下来要做的将是怎样一件震惊千古的大事，说是大逆不道也不为过。从那天以后，我和皇上的关系就紧张了起来。皇上一连几日都没踏足我这里，连带着也冷落了程咬。他倒是一副无所谓的态度，乐得清静，可我却不得不忧心一些事情。我那日的威胁其实是有些冲动了。萧燕之毕竟是帝王，他不可能放任盛家继续如日中天下去，所有威胁皇权的势力都不可能长久，我盛家也不例外。所以我写了一封家书，快马送去了边境，提醒父亲注意军中。很快，派到萧燕之身边的眼线便传来消息，萧燕之果然要对盛家下手了。这2天，边境不断传来消息，说军中有人闹事，甚至还有百姓上告盛家军副将欺辱民女。我盛家军100年的昌隆，可不能断在萧燕之手上。既然他不仁，便也怪不得我不义了。世家贵族培养了20年的嫡女，怎么可能真的毫无心机手段？我不是不知道萧燕之在我的饮食里下了药，他不可能放任我生下嫡长子，这样只会助长盛家的气焰。我理解他，因此并不怪他。自古帝王皆是如此。从前为了萧燕之，我敛去了周身的光芒，甘愿伏低做小。可是现在我不愿了。他若是敢对盛家出手，那么也该承受被反噬的怒火。如今后宫有所出的嫔妃只有3个。大皇子的生母是当时太子府上的婢女，被醉酒的萧燕之宠幸，
连个封号都没有，生下孩子人就没了。孩子现在养在德妃身边。二皇子是贤妃所出，三皇子的生母是个富商之女，被封了个婕妤。这样看来，其实最好拿捏的反而是三皇子。他生母虽在，但母家不过一介商贾。但那孩子我见过，性子暴戾，才3、4岁，眉目间便都是狠戾。大皇子倒是秉性温良，可是我却更看好二皇子。程咬凑过来看我在纸上写画画，见我在二皇子的名字上画了个圈，他疑惑地开口：“那贤妃可不是个好相与的，可贤妃很会教儿子。”啥？我闻言轻笑着点了下程咬的脑袋。你会明白的。贤妃自从被幽禁后，他们母子的待遇便很不好。其实我和贤妃陪在萧燕之身边的时间最久，萧燕之还是太子的时候，我俩就在斗了。他那时常说我伪善，现在想必也喜欢偷偷在心里骂我。见我来，贤妃有些吃惊。二皇子叫萧凌，眉眼很像贤妃，可是性子却沉闷许多。看见我来，他乖乖朝我行礼。好孩子，皇额娘同你母妃有话说，你先跟这位程姐姐出去玩，好不好？好。门关上后，贤妃斜眼看我，怎么来看我笑话？要看早就来了。我同她说了自己的计划，贤妃越听越心惊，最后冷声问我，就不怕她去告发了我？我摇摇头，你不会的，因为我知道你比任何人都爱灵儿。灵儿年纪虽小，却有帝王之姿。盛如韵，你真是疯了。那你呢？要不要陪我一起疯？贤妃闻言冷静下来，目光灼灼地看着我。你大可以找个由头弄死我，把灵儿养在身边，何必跟我合作？我不过是一个废妃。我闻言定定地看着他，可是那样灵儿会没有娘亲。贤妃眼神复杂地看着我，最后坚定地点点头。程咬回来后一直低头不语。我问他怎么了，他却突然握住我的手，说他害怕。我宽慰地拍了拍他的手，怕什么呢？这天下该易主了。3个月后的宫宴，萧燕之故意把程咬叫上台献舞，他想让所有人都知道拒绝一个帝王的下场。说实话，挺幼稚的。程咬看着萧燕之，朗声道：“那民女这舞，还请陛下好好欣赏，朕很期待。”程咬下去准备了，耳边丝竹声不断。皇上笑着看我，皇后怎么看起来闷闷不乐的？我撑起笑脸看他，真希望陛下能一直这么快乐。他闻言怔愣了一下，那张英俊的脸上难得露出了几分迷茫。下一秒，金歌声响起，随之而来的是战鼓阵阵。程咬身穿软甲，长发高高挽起，侧脸英姿飒爽。他手持软剑，一曲剑舞，舞得满堂刀光剑影。我看见好几个老臣激动得涨红了脸，竟是盛家破阵曲。皇上的表情明显阴沉了下来，他定定地看着我。你的主意？陛下惊喜吗？臣妾可是让程咬准备了好久。你可真是朕的好皇后。最后3个字几乎是咬着牙齿蹦出来的。我淡笑不语，更惊喜的还在后面呢。萧燕之只知道大办宫宴奢靡享受，可我却利用这场宫宴，把这宫里大部分都换成了自己人。3天后，禁军首领去花楼喝酒摔断了腿，顶上他的副将正好出自我盛家军。几天后，丞相的儿子当街强抢民女，被人告上了大理寺。审这案子的是贤妃的哥哥。萧燕之以为我们这些宫妃是只能倚靠他的菟丝花，可是他忘了，若不是我们身后的家族效忠，他这皇位又怎么可能坐得安稳？1个月后，皇上病重的消息就传了出来。忘记说了，太医院新来了个年轻太医，模样端正清俊，医术也精湛。听说他曾有个青梅竹马的未婚妻，被强送进了宫，封了个美人。男人嘛，夺妻之恨，想必难免会心生怨怼。我不过是顺水推舟罢了。之前怎么没有发现萧燕之这么瘦啊？好像轻轻一用力，人就要没了。他躺在床上，气若游丝，每次咳嗽，仿佛都要去了半条命。陛下，如今怎么这么狼狈了呢？
我笑着看他，可是笑着笑着就哭了。年少夫妻，不是半点感情都没有。我曾真心爱过你的，萧燕之。你呢？萧燕之瞪圆了眼睛看我，他想说什么，可是却只能剧烈的咳嗽，仿佛要把肺都咳出来了。想来陛下的身体也是大不如前了，不如早些册封太子吧。臣妾瞧着灵儿是个好孩子，陛下觉得呢？我无视萧燕之想杀人的眼神，自顾自地说着。看来陛下不太愿意禅位啊，那干脆便驾崩吧。萧燕之震惊地看着我，好半天才伸出手，指着我骂道：毒妇！说完这句话，他猛地吐出一口血来，当场就昏厥了过去。真糟糕，皇上好像被我气死了。太医诊断过后，惊恐地跪在地上：陛下急火攻心，药石无医，老臣无能啊！陛下！哭嚎声此起彼伏，吵得本宫头疼。不对，该自称哀家了。3天后，萧燕之驾崩，我将二皇子萧陵记在名下，扶持他登基称帝，改国号端和。端和5年，我不再垂帘听政，彻底放权给萧陵。那天，程瑶跑进我的寝宫，眼睛晶亮地看着我：你答应我的事情已经拖了5年了，该兑现承诺了。我看着面前容色依旧年轻靓丽的女子，笑着刮了下她的鼻头。都依你。于是在一个春和日丽的清晨，一顶小轿载着我和程瑶出了宫门。我当年奉驾鸾车进的这座深宫，没想到还能有再离开的一天。走的时候，娴妃抱着我抽抽搭搭的哭，我笑着给她擦眼泪。都要当祖母的人了，怎么越发的不稳重了？一旁的灵儿闻言忍不住开口：皇额娘，儿臣才13。娴妃闻言踹了她一脚：你父皇在你这个年纪，府里都3个小妾了。呸呸呸，不提那个晦气东西。灵儿，咱不学那个坏东西，定要找个心仪的女子共度一生才行。儿臣谨记皇额娘教诲。我和程瑶走过了许多的地方，见过了许多的山水，这是我做皇后时从未感受到的。最后，我们在一个小镇落脚，用身上的银钱开了一间女子学堂。用程瑶的话说，她要教会更多的女子勇敢地走出宅门后院，去拥抱属于自己的人生。就像她一点点将我拉出那名为世俗礼教的牢笼。一开始，镇上的人都骂我们，不理解我们。可是总有女子不愿做笼中雀。第一个来学堂的是位叫春来的继子，他说要是能吟诗作词，想必日后接客价钱也会更高些。我们没有拒绝他，毕竟这是他自己选择的人生。我和程瑶开学堂的目的，不是把我们的思想强加给他们，而是想要让这些女子能有自己的思想。春来的眼睛越来越亮，直到有一天，他说自己不想做继子了，想开个烧饼铺子。我和程瑶知道，我们成功迈出了第一步。后来，我们的女子学堂越做越大，当然，也有些男子看不下去来闹事。可我是谁啊？当朝皇帝可是我儿子，虽然不是亲生的，该以权势压人的时候，谁又能压得过我呢？好多年后，我和程瑶都成了老太太了。回顾一生，我至今仍觉得不可思议。但所幸，身为女子，我没辜负这一生。程瑶番外，其实我一直都没告诉盛如韵，我并不是属于这个世界的人。但她那么聪明，一定能猜到吧？可是她一定猜不到，我本就是为她而来的。她的结局本不是这样。在我看到的结局里，一个穿越女抢了她的夫君，抢了她的后位。我从没见过像她那样傻的人，爱一个人便掏心掏肺，就连对身边的宫女太监，她都是和颜悦色的。娴妃说她伪善，可是心里也总感叹，怎么会有盛如韵那样好的人？可就是这样一个本该千古留名的贤后，却在26岁那年被废，理由是善妒。皇上顺势扳倒了他身后的盛家，盛家一门忠烈，终是死于帝王猜忌。盛如韵的嫂嫂那时怀孕6个月，也没能幸免。盛家血流成河，被打进冷宫的盛如韵得知这一切，疯了一样跑去找萧燕之，却被打断了双腿。可即使这样，她也不愿相信。
他的手在地上抓出道道血痕，看见的却是萧燕之将穿越女立为皇后。故事的最后，就因为穿越女的一句玩笑，盛如韵被做成了人质，死在了冷宫，结束了她仓皇的一生。她不该是这种结局的，所以我来了。我的出现取代了那个穿越女，也改变了一切故事的走向。看着一旁笑着一脸恬静温柔的盛如韵，我在心里暗自庆幸，盛如韵永远也不要再经历那样的事情了，就一直这样快乐下去吧。全文完，达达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